装入电饭锅中，把腌好的五花肉还有料汁倒入锅中，按煮饭键焖40分钟就可以出锅啦。装入一个大盆里，撒上自己喜欢吃的小葱花。五花肉像我这样做，软烂好吃，非常的入味儿。点开我的主页，有更多的家常美食，喜欢的关注我吧。